哇，这张主机板也太难换了吧，搞了我1个多小时。老板，你换错了耶，这张主机板是另外一台的。嘿，下班喽！老板你好，我要修电脑。你好，送货。哦，谢谢谢谢，赶快，客人等好久。送错了啦！老板，我电脑要重灌，好哦，那有资料要帮你保留吗？全部都洗掉没关系。那照片要帮我留哦。老板，你猜一下我这张显卡买多少？不知道猜一下嘛。我猜